为了配音，今天到底做了多少事？做造型，摸鱼，不行，衣服没搭呢。穿搭时间，摸鱼，不行。台词的记忆，复习台词，补充能量。时间到了，准备出门，准备配音。Later. 采访，能休息会儿。新城吃不了一点。拍完定妆，能休息。原来真的能休息。